上去这边。大家看，人非常多。啊哈喽大家好，刚刚我去买了一条裤子啊，大家看，买了一个50块钱的裤子。因为我从家里面出来的时候，只穿了一条裤子，然后没有带多余的裤子。现在马上明天或者后天，我就要去越南了。我今天在这边又买了一条裤子，然后这个裤子还可以啊，感觉还行。50块，也不算太贵，最主要是我腿上穿着裤子有点太厚了，这边天气有点热，我穿着有点太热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个比较薄的裤子。这个裤子比较薄，穿着的话没那么热，穿着也比较舒服，所以我就买了一条新的裤子。现在我买完裤子了，准备回宾馆休息了。今天逛了一中午，逛的还是有点累啊。逛的有点热了，回去休息一下。从家里面出来的时候没有带太多的裤子，因为我现在带的裤子太多了，这个行李太多太重，所以我出来的时候就只带了一个裤子。今天的话再买一条裤子，万一到越南时候买的话，说不定比这里还贵。越南现在的物价比咱们国内还贵，所以我就走之前先在河口这边把东西先买好。大家看这个裤子，现在我准备回宾馆了，准备到宾馆休息。河口这边的天气的话，现在有点热，但不算太热，比6月份的时候天气凉快多了。6月份的时候天气特别热，最近这两天还好多了。哈喽大家好，刚刚买了这条裤子啊，穿上了，觉得还行，还可以合适的。最主要是这个裤子比较薄一点，穿着没那么热。我本来这个裤子穿着有点太厚了，所以我今天就重新买了一条裤子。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我感觉这个一身黑穿着我还显瘦了，我还没有那么胖了。穿白色的衣服，我感觉我太胖了，太肥了，真的太肥了。大家看怎么样？还不错吧？我感觉穿这个一身黑的话，真的身材还比较好的。身材的话比原来还好，没有显得那么肥的。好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这个50块钱贵不贵？这衣服，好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观看。我今天开了美颜的嘛，这脸咋成这样了？这么黑呢？这么多黑点，真的是这长相这怎么找对象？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